你好好看啊，长得。带回去吗？他不一定会跟我们走啊，宝宝。嗯，走不走？去哪里玩啊？怎么跟我走？有。嗯呀，但是好好看，奶白色，我操！喵喵，她好像怀孕了。是吗？我操，好像真的耶。你嗯嗯。要不然试试看带走。她真的怀孕了，应该她不让你碰。喵喵，哎，让我碰吗？哎，乖乖，能跟我回去不，宝宝？能跟我回去不？吃饭，吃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宝宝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好，跟我回去好。哎呦，宝宝，哎好。给我拿着吧。真的好好看，真的。你长那么好看，怎么流浪了吗？慢点吃啊，宝宝。嗯，我就想让你拿着。我相信相逢即是缘分，抱着他走了一路，一直在怀里打呼噜，也不对我伸爪子，仿佛知道要去的地方是他未来的家。安置在工作室里，我走了就喵喵叫，我在就安静的农民揣。也许
就就是注定吧。今天是4月13日，我们给他取名叫4月，也不知道他多大了，那就和他的狗哥哥15，明天一起过1岁的生日吧。愿你孕期一切都好，虽然无法照顾你所有的孩子，但是我会帮他们找到好的领养人，你的余生由我来照顾。这个视频就当做是一个纪念吧。